沈海翠手足无措的内心想必是悲痛万分。事情发生在昨天晚上10点多，新北市三鹰大桥下的一处公寮发生了火警。因为在这里呢，母子四个人平常是以捡资源回收为生的，这周围放满了易燃物品，火势一发不可收拾。三鹰大桥下10坪大的公寮被火烧成一片灰烬，还可以依稀看出棉被、水瓶和木柜等等生活用品的残骸。28号晚间10点多，新北市莺歌区三鹰大桥下的木造公寮突然窜出火舌，因为是木造建筑，而且周围堆放了大量资源回收等易燃物品，火势迅速燃烧。虽然警消赶到现场5分钟内就把火扑灭，还是揪不出公寮内74岁的王姓妇人。你妈妈，你妈妈啊，家你住伫家，恁两个住伫家？住伫家，啊，就连手机也买在家。你有低收入户了，你小弟仔人嘞，走去倒了，做病了。死者与三个儿子同住在木造公寮已经15年，今年7月中风后行动不便，火警发生时只有他与小儿子待在屋内，因为火势太过猛烈，小儿子只能眼睁睁看着老母亲被大火吞噬。女性的儿子表示，因为可能曾经中风过，那行动不便，然后逃生困难。其实我比较严重的位置，我们初步研判是在那个女性睡觉的地方，那确实原因可能还需要做详细调查。初步了解，老妇人一家四口平时只使用瓦斯和蜡烛，而且老妇人有抽烟习惯，不排除是用火不当引。